就是三个部分嘛，哈，你就不要把它放错位置。然后呢，该几个萝卜几个坑嘛，对不对？哈，有五个栏位，你就给五个，有吗？五个大刮胡，哦，啊，特别注意哦，这两行记得一定要是在 for 回圈的里面哦，也就是它的说牌哦，前面一定要说牌哦，你不能说你把这两行怎么样，把它放到前面，原来是放前面这边，那就不行，它就在回圈的外面。那就变成说你等于全部跑完了，然后再写一笔，那最后只有一笔而已，啊，一定要放在里面，所以里面都按个 tab 键，啊，没有，也就是我一边读资料，然后一边就写资料，一边读资料，一边写资料 ，OK 哈。那另外的话呢，哈，不过呢，你会发现呢，这个地方的写法哈，这边呢，哈，我底下本来我在云端上有多写一行。同学刚刚眼睛蛮厉的，我刚刚其实还没讲到，哦，其实我是可能刚本来想讲了，哦，然后可能漏讲了，哦，我再跟各位讲为什么会有刚刚底下那一行，那主要是从哪个地方可以看出来呢？其实，哦，主要就是从那个 Notepad 加加里面呢才可以看得出来，那哪个地方你会发现，哦，最这个地方其实当然，哦，你不处理也是没有问题啦，只是说明明我们就看到了什么呢，你会发现哦，在第几个栏位呢，一二三四红萝卜，这个没有，胡萝卜后面没有，但青葱有没有，你会发现哦，它后面呢就多了很多什么，很多空白，那当然如果你今天呢，假如说啦你没有用 Notepad 加加的话啦，其实哦你是看不出来的，你只是却觉得哎，这边怎么空一个这么多东西，但是你不知道说，哦，原来它里面就是很多的空白。那像我们的习惯是这样的，只要看到哦，就一定要把它处理。如果没有处理掉，就感觉好像就是会觉得怪怪的。OK，哦，就是那种，像程式的洁癖也好了，哦，不过这是当然会造成说你程式永远没写完的一天，因为你马上看到，然后一直在想说到底哪个地方还有地方是不是还在改进，还在改进。所以以前哦，我觉得这习惯也不是很好，因为这样的习惯会变成说我永远没有写完程式的一天，而且会每天在想着，哎，这程式到底还有哪个地方还可以让它更好，还可以让它更好。所以每天都一直在想程式，连半夜睡觉做梦的时候也梦到我在写程式，哎，是真的不夸张，我半夜真的有的时候睡前因为太累了，累到已经不行了，然后睡觉因为还在思考嘛。然后连你做梦的时候，你在梦到说，哦，其实你在想说，哎，这城市里面的哪个地方，然后该怎么写，怎么写，还在一直在 run。等到你醒来说，哎，真的，你有时候就是在梦里面哦，真的把一个问题解决了。醒来之后开始写，说，哎，问题就解决了，哦。不过这有点疯狂了 ，OK。但是如果你能够有这种热情的话，哦，真的没有学不会的道理，需要一点时间 ，OK 哈，哦。那因为我们是这种人啊，所以哦，我们学这种东西对我们来说其实没什么困难的。最怕是你们不是这种人哦，所以你们不是这种人，所以我会为什么会那上面有东西给你们复制贴啊？因为我知道有些同学不是这种人，如果不是这种人哦，没有东西给你贴的话，我看你会写不出来，甚至你会写错，那你会有挫折感。那算了，好了，给你们贴好了哦啊，不是说你贴就算了，我是建议哦，回去还是要自己打一遍啊。OK 哈，这比较踏实。OK 好，那意思就是说呢哈，如果我今天呢有这个东西，那理论上呢，如果我不把它拿掉的话，那一样呢，它也会被写到资料库。那写到资料库的话呢，当然呢哈，一般在用其实不会影响，只是说你如果做关键字查询的时候，它还是会带出来。那带出来变成说哇一堆的空白，你还是要把它删掉。所以与其这样呢，倒不如怎么样，你再把这个资料哦，写入到资料库的时候呢，我如果希望做一个动作，在写入资料库之前，先帮我把这里面的空白拿掉。OK， 那怎么拿掉？当然不是叫你说你直接到这边怎么样把它删除。OK， 齁，哦，还有一个比较快的方法 ,Ctrl 加 H。Ctrl 加是空白有没有？取代成没有，全部取代。这样如果全部取代的话，是也可以全部取代，有没有？哇，里面空白太多，它跑很久。但问题来了，因为这档案不是在你的电脑里啊，你取代也没用啊。
人家这样子，他 server 上面，所以不然你就写一封信到台北市政府，跟他讲说，哎，可不可以请你帮个忙，把那个档案的空白拿掉，好不好？看的实在很讨厌哦啊，可是当然也是个方法啦哦，有没有人这样做？有啦，甚至打个电话，上面都有电话嘛，对不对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他会帮你做。我觉得现在公务员都蛮好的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觉得哇，公务员怎么这么的贴心，这么的亲切哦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曾几何时都变了。哦，但是如果假设你不要这样了，别人说你不改他的，你改你自己的话，那怎么做？其实啊、哦，这个地方我把它Ctrl-Z一下，啊，这没办法复原啊，算了 ，OK 哈、哦，那就必须怎么样把这个 list， 特别注意哦，这个 list 里面的第几个栏位，第几栏呢？ 1234， 所以编号的话呢，因为0开始嘛，应该是 3， 所以如果你要修改那个资料的话呢？那很简单，在它下面这个地方，在它 split 之后，它会产生一个 list 2。那这个 list 2的第四个栏位，所以第四个栏位的话，就中括弧3。那我要修改的话呢，等于什么呢？后面就加一个等于。那我把修改完的东西又丢回来自己的地方，那意思说把它盖过去，所以第四个栏位的资料哈。点后面把那个空白去掉的话叫什么？去掉的话叫 strip。前面还有跟各位讲 strip。那 strip 呢？如果你都没加，表示说不管什么东西前后只要有特殊资源都删掉。要不然另外一个方法就是在里面加一个什么，就帮我清掉空白的部分吧。那这个叙述意思是说哈，帮我把它去掉之后呢，把去掉的结果再帮我存回去原来的地方。那这个意思就是修改 ，OK， 所以哦，特别是以后哦，你们如果想从网络上捞资料啊，有一些栏里面有一些你不要的东西，你要先去修改过之后存回去的话，就是利用同样的方法来做 ，OK 哈、哦，这个还蛮重要的，因为我发现之前有同学也是练习啊，在爬资料，结果遇到类似的问题，他不会就卡住了，后来我跟他讲说你这样弄就好了，他马上哎资料就通通可以抓下来，没有问题了。OK 哈、哦，好，所以啊、哦，这个地方刚好同学问，我就顺便讲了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怎么样，把资料全部写进去了，哦，所以写入成功。那这个时候执行的话，应该就没有问题了，哦，里面就没有空白了。哎，跑，哎，写入成功，哦，现在蛮快的。那最后的话，我们再利用什么？利用那个 SQLite Browser 这个程式，把它开起来一下哈、哦，开启，然后这边就 market.db 有没有？把它开启。那里面的话呢，可以看到有五个 field 栏位，好，然后呢，它的形态都这边列出来，最后一个是 double browse data 的时候呢，里面的话总共24474笔，那因为最后一个一栏哦，它是 double， 所以你会发现哦，它的小数点就会被保留，但如果你之前刚刚如果用 integer 的话，它的小数点就会消失 ，OK， 这一点可能要特别注意哦。那假如说哈，我们今天有个需求，我希望做出类似像刚刚的结果，什么结果？就是类似枢纽分析表。哎，枢纽分析表到底做什么？应该都各位都有用过枢纽分析表吧？还是不熟？好，这非常好用哎，这我觉得，如果你不会写程式哦，用这个甚至可以取代那个资料库哎，它的原理原则其实跟资料库有很多地方是异曲同工之妙。哪些地方呢？第一个，因为我如果要查了，假设我的需求这样，我的需求是我希望查青葱在哪一个市场价格最低，帮我按照那个什么，按照那个就是价格递减应该是递增排序的话，那我应该怎么做？如果你假设你不用枢纽分析表的话，那你要筛选嘛？筛选你要筛选很多次啊，所以最简单的我建议哦，在枢纽分析表有空玩一玩哦，插入枢纽分析表有没有？然后按确定，这个范围没问题吧哈、哦？然后呢，因为我要分析的是哪一个市场，有没有？所以把市场拉到列的标签，对不对哈？哎，列出来了。那其实啊，这个动作啊，就把市场放到列的时候，它有做了一个动作叫 group by， 就是说把一样是市东的全部就是移除，有点像移除重复啦，
应该可以懂这些道理吧？哦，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要统计什么？哪一个它的价钱？所以价钱呢，如果你把这个拉下来的话，它会变成所有的东西的价钱。可是我今天只要清窗的话，那我就再把什么？把品名放在蓝标签。可是蓝标签你会发现一堆全部出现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它上面蓝标签有一个箭头，你可以把全选打勾取消，留下清窗就好了，按个确定。有没有？但是你会发现，它这个为什么价格这么多？因为哈，它的只要是你把这个平均价格拖拉到值的地方哦，它的预设哦就是加总。我不是加总，我希望帮我做个平均价格就好了，平均价 OK 哈。所以你可以什么点这边一下，把它的什么栏位设定一下。当然你可以选最高或最低啦哦，我就用平均好了。假设啊，我希望帮我看所有的时间里面哦，它的那个平均价格在哪一个市场是最便宜的 ？OK， 那按确定。你会发现哦，这个地方哦，它就出来有了。可是问题哦，小数点太多了，所以怎么办？你可以把这个部分哦，把它怎么样，在常用里面哦，把小数点通通拿掉。有没有？就出来了。那你说总计不要怎么办？按右键，这边有个移除总计不就好了？有没有就 OK 了？它就出来了啊。最后的话，你想说，那如果由小排到大的话，那游标放这边做什么？资料里面不是有由小排到大 A 到 Z 吗？按一下就好了。这个时候的话呢，那它就出现了。有没有？环南跟西湖。那如果说你还要再做一个呢，因为它里面还有日期，对不对？你其实甚至可以把日期嘛拉到这个报表筛选这里，因为它是所有的日期的平均，那你甚至可以怎么哪一天哦，有没有？你选2019的1月1号，有没有？它的这个价格也会变动，1月2号有没有？每天每天的价格，你还可以按照不同的天去做那个报表的筛选，就可以知道哪一天哪一个哪一个市场是最便宜的。OK， 啊，这底下总计我不要也是一样啊，你可以把按右键，这边也可以把移除掉，有没有？就马上可以看出哈，大概的这个分析。所以有的时候啦，你用那个 raw data 抓下来之后呢，哈，当然就可以最简单的方法用枢纽分析表来分析一下。但是你想说，老师，可是哈，以后我如果不想用枢纽分析表来做的话，那我也没有办法用什么用 SQLite 资料库来做，一样的结果，怎么做？OK 哈，所以哦，这个时候如果你想做的话呢，其实就可以利用什么叫 SQL。可是这边的话，难度就突然暴增了。刚刚是用滑鼠键盘可以完成，但是这个 SQL 的话，变成你要去打那个 SQL 的指令，也就是说哈，你要学会有一种语言叫 SQL 语言 SQL。这个语言的话呢，就是跟资料库沟通的一种共通语言哦。也就不只是 SQLite 啦，你是 MySQL、MSSQL、Oracle 各种资料库都相通的。那可是我要怎么跟它沟通呢？这个地方的话哦，我们待会再来看。其实也是一样，你就这边下一个语法 ，select 哪一些栏位？如果我只要两个栏位，哪个栏位呢？不，因为我们用 B 跟用什么？用那个我们用 A、B、C、D 的话，那这个应该是哪个市场？所以你跟他讲说哦，这个市场跟品名还有单价这几个栏位是我要，其他我不要。那我也可以下条件哦。至于怎么做哦，请各位也许先玩玩看好了。如果你们对那个枢纽分析表假如不是那么熟悉的话，可以试试看哦。我把重点再回顾一下，插入这边有个枢纽分析表哦。然后呢，这边的话呢，我刚刚的做法是这样，就是主要哦把那个市场怎么样丢到这边来。把品名丢到这边来，然后品名的地方有做那个筛选，只有留下清窗。然后这个地方的话，你可以在它预设是加总，你可以把它变成平均值，哦，然后再移除那个总计的部分，就可以有一个简单的统计资料了。OK 了，画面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那假如说呢，我今天哦，因为当然前提是我们要有 Excel， 而且要有枢纽分析表。但如果我今天要希望做出一样的结果，可是是在
Python 里面的话，那该怎么做哦？